你的哪？我给了钱的。给什么钱？快点！你把经济先关，继续关。我给了个小孩子。不管你谁呀，这是我的鱼塘。他跟我讲一起就1000来斤白点。别跟我说，拉走，别搞。哎，兄弟。是你联系我吧？哎，是的，小飞哥，哎，见到本人了。是你联系我啊？哎，对。你感觉好急啊！对，我急着给我女朋友买手机啊，我给挣鱼去了，哈哈。卖鱼塘给女朋友买手机啊？是的。你多少岁啊？我感觉这鱼塘不是你的。19，是我的，我家里的。你家里的是吧？哎，对，我家里的。哎，大姐，这鱼塘是他家的呗？是他家的？是我的。不是，看着好小啊，里面多少鱼？1000来斤吧。1000多斤，什么鱼为主？花鲢、白鲢吧。花鲢、白鲢多。对。草鱼什么的呢？草鱼也有，都有一些是吧？都有一些。平时是谁喂草啊？你喂草还是家里人喂草？自然的。自然的是什么意思？不喂啊？有时候要喂一点，我也没管过，知道吧？你也没管过？对，我一直在外面。你能做主不？能做主，你放心吧，家里的就是我的呗，是不是？道理是有一点。对，家里留给我。1000多斤鱼，卖多少钱？3500。多少啊？3500。1000多斤鱼卖3500。对，但我有一个要求，小哥。嗯。我现在立马需要钱，我急着给我女朋友买手机。现在就要买？对，现在就要买。不，你能做主不？3500这个价格。小飞哥，你放心。真有1000多斤鱼啊？真有。你谁说的？你家老爸说的？放鱼苗的时候，我和我爸一起放的，我还不知道吗？买鱼苗。不是，你卖的太便宜了，我有点害怕嘞。你不怕，小飞哥？我小伙子不会整人的，是不是？就要3500。对，3500。你不行，我给你5000算了，不要，我搞完给你5000。就要3500，但我有一个要求，立刻马上打钱。立刻就要？立刻就要。确定了？确定，达成合作。3500。对，合作愉快。这么便宜？对。转钱，去买手机好吧？好吧，省得你等。可以，我女朋友等着着急呢，现在。着急啊？对，着急的很。那这么小就有女朋友啊？必须的，我提前准备好。对，提前准备。啊，给你转过去了。好，收到了。你们抽水了啊？抽水，随便整。我女朋友等着着急，我先过去了。去吧，你去买。好，谢谢小飞哥。兄弟们，3500块钱拿下1000多斤的鱼塘，这么便宜的鱼塘吗？应该没问题。还是说里面白鲢比较多？咱看一下，不管了，反正鱼塘便宜，我估计是能赚点工钱的。来，开抽。哎，小宝，我看了这边接电比较困难了，赶紧打电话联系一个发电机来。行，我打个电话问问。喂，线怎么这么差，电话都打不出去。哎，你还是换个新的吧。你看我刚换的手机，之前那台苹果15 Pro 让爱回收当面回收，回收了4000多，靠谱吗？那肯定啊，上市公司，全国近2000多家门店，而且大家收包、收表、收手机，啥都收，就是全面。旧手机别随便撇，我推荐爱回收。你把那号码翻出来给我，我来打。行。今天抽不干哦，飞哥。2个机器应该要到明天来抓鱼了，先抽吧，抽到一点是一点。抓鱼了。抓鱼啊！这我的鱼塘你抓鱼啊！在抓。你的哪？我给了钱的。钱都开，我快了。我给了钱。给什么钱？快点！你把经济先关，继续关。我给了个小孩子。不管你谁呀，这是我的鱼塘。是你儿子吗？谁呀？一个19岁的，我不认识。我有个儿子啊，是10多岁啊。他说他要钱买手机啊，这个钱。别跟我说，别扯。那你给他多少钱啊？3500。3500，你知不知道我这里多少鱼啊？多少鱼？3500。我的草鱼、鲤鱼的1000多斤呢，我还有桂鱼这么大个的。他跟我讲一起就1000来斤白鲢。别跟我说，拉走，别搞。那我钱都给那。给什么给？你给谁了？你请我给了这个，我少了3500给他，是你儿子吧？是我儿子啊，他拿钱就跑了。好了，我打电话问他一下，电话打不通，不行，3500肯定不行啊，3500不行，你是啥意思？你是想加点钱？什么加一点呢？你最少的还要给3000。多少鱼啊？你跟我讲，1000多斤草鱼，鲤鱼，草鱼1000多斤，还有桂鱼啊，还有桂鱼吗？啊。说实话，如果有那么多鱼的话，不是不行哦。肯定有的，这不会搞过来200-300斤鱼吧？不可能的了。我再给3000，那个你儿子那3500算不？算是吧？给他也可以是吧？等一下，我要问一下他，我回来我问一下他到底给了没有是吧？我给了，我给你看了咯。刚刚那里还有一个大姐在洗衣服，我还问了一下，我说这个价格有点低，这么多鱼，我说是不是他家的？他说是他家的，是我们邻居，对吧？你一个对的是啊。你有个转吧，你就转3000块钱，好吧？就转3000块钱给大哥。现在有鱼。我还要几条大的啊！你还要几条大的？那肯定啦，我这左邻右舍的，我要什么？要桂鱼还是草鱼就行了吧？草鱼大的，挑几条大的是吧？那没问题了，好吧？几条大的，那不会有问题了呗？没问题，这样都可以，知道吧？一起6500，一起6500。
行，6500，那接着收呗。你等一下，我看一下我儿子的电话打不打得通。我给你了不就可以了吗？我不给你看了吗？你给我看了，到底是不是他收到了？行，我都不知道。来了，那我等一下好吧，你先跟你儿子联系一下好吧？飞哥，一起转了6500，你问一下你儿子好吧？行啊，龟儿子搞啥子？把鱼都给老子逮到卖啊你啊！打电话不接你干啥子？老子马上回来。你是不是收了3500？拿给你女朋友买手机，马上跟老子回来，老子个汤给你等你。没问题吧，大哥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啊，让我抽了。是，一起6000，我该不会有问题了。不好意思啊。不是我找他，你知道吧？是他找我，他发消息给我说要卖掉，急用钱。不是，我也不知道啥情况。这些事还是要跟我们大人说，知道吧？是。你说我辛辛苦苦养了1、2年，你这样子这么便宜都给我卖掉？我问了他好几遍了，能不能做主了？行了，好吧，刚不纠结了，直接开抽了，好吧？行啊，那你们可以继续抽啊，抽吧，没问题，抽吧。整完搞几条鱼给你吃啊，必须要。好，必须要，刘哥开抽。好。是吧？咱这水抽完啊，发现这鱼的话，应该没有堂主说那么多啊，1000多斤肯定是没有的，大几百斤应该是还可以。就看一下有没有像他说的特别大一条的桂鱼了。如果没那桂鱼的话，咱这本来3500，然后现在6500，肯定是要亏的了。哎，你好，不用，那什么大的，好大，哎，妈，这个有点大。这里面还有一条，哪里还有一条？还有他兄弟。哦，你看这条，跟这小的一比，别白鲢，嘿，这边唯一的好消息是这边白鲢贵啊。白鲢是可以。这啥驴？哎，换桶吧，我往那拉哟。抓了，拉过去。来，就把白鲢抓了，拉过去吧。你们发现桂鱼吗？没有，你看我，一条都没发现了。这个异常亏的有点惨了。儿子还挺绅士的。哎，咱抓了多少？我们抓了100斤。我们抓了100斤，他们可能抓了100多斤。鱼的话应该就400、500斤。这鱼我看了一下，让他们抓得了，咱干大事去了。墙角旁边就出一个大黄鳝，我看一下这旁边还有很多杂草，咱直接去翻草吧。这边黄鳝多少收入这个？不60。指望靠抓黄鳝回本，搞点电费回来了。搞点电费有可能，回本是不可能的哈。走呗，走吧。现在就几条你们抓着。好。啊，找货了，看能不能搞点黄鳝出来。刚刚上2条是特别出一个大拇指出，大拇指还出。来扒拉一下。这个石头下面怎么说？石头下面怎么说？开不？石头下面要找波仔是吧？下面我来了，快来哟！好，来登，来喽！哎，来，1、2、3，这是我的。哦，有滑道，有滑道，这真有滑道，好了，但是真不在家。哎，小胡，你看，哦呦，一个螃蟹，一个黄鳝。一条2块。来，老板，来！哦呦，出来了，一下穿出来了，这个好。对，右手吧。一条，上了1条，比没有强。哎，螃蟹跑了一个出来。
哎呦，个头是真大啊，这几个螃蟹，个头大。螃蟹不要了，螃蟹没要，没用啊！哎，来，快点把草搞走，把草搞走。快来把这个两条，痛！哎呀，紧！哪里了？啊？这两条。哪里呢？最大那个呢？里面呢，放在里面呢。黄鳝呢？黄鳝呢？在里面啊。跑出去了。越狱了。窜出去了，应该是。最大的一条都窜出去了。来，继续吧。哎，不是黄鳝洞吗？你。下面啊！哎，来，后面，窜出来了！哎，这黄鳝是真的多哈。不是这里还有那个尾巴啊！哎，走。跑了4条了这里。嘿，4条哈。哎，这石头下面应该有。1、2、3。啊，这个有点像。有点像啊。好，然后没了，这边都比较干了。这本来有1碗的啊，又跑了一条最大的。我去找回来。啊，应该就这样，直接窜出去了，那条太长了。走呗，上去看一下鱼呗。在这里。哎呀，就是它吧？就是它。啊，哦呦，这条是真的大。咦，它露了头出来是吧？哦呦，这条真大。好，还有一条大的，还有一条大的，更大。来，兄弟们，咱这6500块包的鱼汤全部整完了哈，鱼都在这，应该是450到500斤，但是80%应该是白鲢。虽然说这边价格比较高一点，能卖到4块，这么一算的话，1000多块钱，这突然亏的有点多了。要是按他儿子那个价格还行是吧？咱招黄鳝，再整桂鱼，虽然说桂鱼没整到哦，万一有，咱可能就回本或者能赚点工钱。兄弟们，我这现在一捋哦，这个情况有点不太对哦，你们帮我想一下，这到底啥情况？